这个海服刀的话，它严格来讲其实也不算是开刀，它算是一个热能的治疗。所以我就是配合这个又做一个火山的背景。然后射物腺癌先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那它在男性癌症的话，目前这个国人的话，它发生率大概是第5名死亡率的话大概是在第7名。在美国的话，事实上它是男性癌症发生率大概是第1名因为相对来讲，这个美国的话，它其实它的这个肝癌那个肺癌跟大肠癌比例相对其实也没有台湾那么高所以它第1名反而发生率是射物腺癌那好发的族群大概是老年人大概70岁以上70岁到80岁中间不管是国内或国外我们会发现这个发生率就是慢慢攀升一方面当然说就是高龄化社会因为平均年龄越来越上升再就是饮食这个高油高热量，喜欢吃牛肉牛排那可能也是造成这个射物腺癌这个发生率上升的一个原因再来的话就是健康检查补习因为大家这个现在很多就是例行体检当然说这个政府这个一般的体检是没有提供可一般的像这个健检中心什么，现在大家都会把这个射物腺癌的抽血筛检放在这个大概40岁50岁以上的这个基本套餐里面所以这个我们这几年来的话，台湾也是发现说，过去这个发现这个射物腺癌好像都是中晚期都是有症状，也许尿不出来骨头酸痛慢慢这些年龄慢慢下降，很多40岁50岁它可能射物腺癌是第1期、第0期，也是因为体检慢慢被发现所以大家也在检讨说，那是不是所有这个射物腺癌发现早期我们说早期发现、早期治疗治疗好像就是要开刀，那是不是这个会有一些过度治疗的问题像这个问题其实在美国他们也是讨论了很久就说到底要不要去积极诊断这些非常非常早的癌症这个治疗方式要怎么做才不会影响到他的这个生活品质射物腺在哪里的话，那其实它就是在这个膀胱跟尿袋交接这个地方年轻的时候它是这个制造精液用的所以没有射物腺的话，大概这个也没办法射精没有后代只是说到中年以后它开始慢慢变大变大的话就有分成良性肥大跟这个射物腺癌那肥大的话，它当然说它变大的时候，第一个小便这个尿道会阻塞所以它这个小便会流不出来那这个大起来的射物腺，它到底里面是良性恶性的？事实上早期的时候根本症状上是没有什么差别它那个大小就从这个粒子的大小然后大到可能变像枣子这么大那常见这些肥大症状，那在跟这个良性肥大一样不管是早期癌症或是良性射物腺可能都有这个，比如小便要等待尿流变细解不干净尿急或是晚上要起来好几次小便这个我们通称叫射物腺的症状所以这个良性的肥大射物腺癌的话，那到底有什么不一样那当然说有些人说那个尿有血是不是有血？那个尿血有血块或者尿不出来，或者说影响到肾功能、膀胱功能，就表示它比较可能是恶性事实上它是不一定的它只是代表说射物腺的体积跟对这个膀胱功能影响所以早期射物腺癌它其他症状跟良性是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可能就是刚刚提到这几项如果说是中晚期所谓中晚期就是它可能有转移或者淋巴其他器官骨头的问题，才会有类似于我们常见的这个癌症的症状，比如体重减轻胃口不好骨头酸痛这些，它发现大概中晚期那这个也比较难去治愈它很多男性朋友听到说这个检查射物腺其实都会害怕因为就是如果略有耳闻说可能要去那个做肛门指诊什么所以就有排拒感那我们做的话大概怎么做？大概说第一个还是要做指诊这个大概还是逃不过的那就算说有些这个坊间它这个健检它在宣称说它可以用超音波去看用断层核子扫描、抽血去，事实上它的这个灵敏度那个其实也不见得会比我们这个触诊来得好所以第一个当然说触诊是一定要做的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常见的筛检我们是用这个特异抗原射物腺特异抗原，这个叫 PSA 去看，因为这个东西蛮特别，就是说它除了射物腺本身或者射物腺癌以外它几乎其他器官不会有这个指数，所以你如果看到射物腺这个指数高起来大概就是射物腺有问题那正常值大于小于4大于4的话就有怀疑有病变的可能再来的话就是超音波超音波检查跟切片像这个图就是我们做这个精实场从肛门口进去检查如果说真的这个肿瘤细胞它的量比较大，会类似这个有一
会阴影在，哦，这个话也是怀疑说有肿瘤，必须去做切片去做证实。所以刚提到这个 PSA 的话，它大概就是当然说拿来诊断啦，说到底有没有做筛检，有没有这个癌细胞存在，再来说，如果说病人治疗过后，我们看他的治疗成效，效果好不好？如果治疗效果好，这个癌指数就会下降，再来要长期追踪是需要，如果有些状况啦，会让这个指数就是有异常的上升，就像这个发炎，有些是发烧发炎，或是严重的肥大，那这个可能会有暂时性的上升，真的要确定的话，当然还是做切片。切片的话，一样从肛门口进去，用细针去做采样。这个切片的诊断率大概也是可以到70%到90%。就是说病人，但是说如果发现说是摄护腺癌，那我们发现中晚期，当然说已经扩散，那我们只能说就是让病人家属维持他的生活品质，然后去控制肿瘤，不要让他真的去危害到这个性命或者说去控制他严重化控制他的疼痛。可是如果说是比较早期的，那时候我们就在想，那个这些病人他脑子里面到底在想什么？你刚才讲，你罹患癌症了，但是说有些比如说胰脏癌啦，胃癌那个比较恶性的，也许说有治疗没有治疗，他大概也不太可能去奢望说3年5年后的事情。可是摄护腺癌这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在于说，如果他是早期的话，通常5年10年大概是没有问题的，只是说我们是要痛快的去过这5年10年，还是痛苦去过这5年10年？所以病人也想这个可以活多久？是很快呢，这是几个月呢？还是几年？然后这个会影响到家庭工作的，治疗会不会有什么问题？听说有些人都听说摄护腺去治疗就会有尿失禁丧失性功能这些问题。事实上，分期跟治疗化是差别很大的。如果说像上面这1、2期如果发现它是早期的话，那大概就是早期，比如他用追踪的，甚至年纪很大，身体不好，我们用追踪的也是可行的，或者说它是局限在摄护腺内，我们用手术去做治疗。当它是第3期、第4期，它已经往外侵犯，或者是有转移到淋巴骨头的话，那大概目前主流都是用荷尔蒙治疗，等于是让这个肿瘤去控制，大概也没办法完全去根治这个疾病。所以今天大家比较治疗上比较争议反而是早期。就是第1期、第2期，因为我们一方面我们希望说把这个肿瘤去把它杀死，去抑制、去控制它，最好是根治它。可2方面又怕说这个治疗，因为毕竟说你不治疗，可能5年、10年后病人不见得会被这个癌细胞杀死。会不会说治疗过，比如说他需要包尿布，反而让他生活过得非常不愉快。所以这些局限性的早期的癌症反而是大家在讨论部分。目前台湾的现况大概诊断起来一半，一半是早期的。在美国的话，其实到80%以上，它诊断都是早期的摄护腺癌。所以这些早期癌症，它既然说它的进展比较慢的话，那所以现在目前这个治疗，大家就考虑说，第一个癌细胞当然要控制它，要控制它。可是比如说它的排尿的状况性功能的影响，然后这个手术后的生活品质，相对来讲也是很重要的。毕竟不要说这个癌细胞我们控制得很好，结果病人却每天过得像地狱一样的生活，这样病人也许他根本快乐不起来。所以现行这个早期的癌症手术治疗化，但是说，绝大部分还是做这个根除性的再除手术，就是整个把它做切除。那有分成传统开腹，还有腹腔镜，还有近几年来的话，就是用这个达文西的机械手臂去做手术。但是说以这个科技进步来讲的话，它的并发症尿失禁出血这个慢慢都有改善。再来第2个就是放射线治疗。如果说病人年纪真的很大啦，连麻醉都不适合，不想开刀的话，过去我们会转介说去做这个放射线，去做电疗。只是说电疗相对来讲也有它的副作用比如说膀胱直肠的出血。因为毕竟这个摄护腺就是跟它完全靠在一起的。那其他再来第3个就是今天跟大家介绍这个海扶刀微创治疗。那手术切除的话优点当然说很直接啦，你这个肿瘤就整个就拿下来，不管好的坏的，就是整个连着周边的这个组织会洗下来，会比较直接。可是它的缺点就是术中可能有麻醉的风险出血的风险，术后可能感染尿失禁，肠粘连性功能问题。然后就是大家最怕就是这个包尿布，就是肿瘤没了，可是就是一辈子要跟尿布作伴。再来放射线治疗，这个适合就是身体状况很不好，或者是说这个没办法麻醉手术的，
那再来的话就是说，如果是第3期，就是它没有远端转移，还是会有效，它可以做到第3期。不过相对来讲，就是电疗常见的，像这个子宫颈癌啦，直肠癌做电疗，其实都有类似的问题，它可能那个直肠会发炎，膀胱会发炎，引起出血萎缩，还有一些全身性的反应。好，那今天这个介绍这个海扶刀这个微创的治疗系统，它其实是利用这个超音波的，超音波探头，是从这个肛门口进去。待会有个动画可以让大家看一下。它透过这个，它也是个机械的设备，去控制这个能量，让这个超音波聚集在这个患部，然后加热，用加热的方式增加到在60到80度，让这个肿瘤去坏死。手术时间大概2个小时。原则上体表其实根本没有伤口，内部大也不会出血。治疗过程的话，那像这个红色部分，这个是治疗的区块，就是说它是一条一条长条状的，它这个是探头，它治疗其实是这样长条状的，那像它这个作用的方式的话，这个是他们拿猪肝去做试验，它其实就是类似我们一般这个肝来做，它是用加热去让它凝固坏死，可是它差别就在于说，这个探头它不需要插针，连这个伤口都不会有，它是借由这个间接超音波的方式去让这个组织有加热的作用。那当然说这个有加热到，这个是病理切片有加热到的部分这一块，它就会有效果。这边是活的细胞，就可以控制的非常的让这个组织界限分得很开。那过去的话，它除了说射物线以外，比如说有些地方这个肝癌啦、乳癌啦、子宫肌瘤、肾脏癌，国外也有在做。那国内的话，目前大家就是拿来治疗这个射物线癌。因为第一个射物线位置很容易固定，大概可以定得很精准。第二个就是说，这个直肠内，我们探头是从直肠内进去，也不会造成病人一些这个不适啊，或者说这个伤害。它这个电脑化全自动系统，临床的话大概国外已经用欧洲开始在用差不多15年，那它是主要用在原发啦、复发都可以。其实就是像这样子，这个是我们医师控制的平台，病人就躺在这个上面，这个是它的探头，直接可以放进去就可以治疗。这个2个小时，它就是这个探头直接从屁股那边进去，它直接对这个射物线做激发，它是没有伤口的。The Agatherm HIFU device is made up of 2 modules. 好，这个就是大概是手术过程的影片了。那左边这个的话，其实上就是让病人躺的手术台，它是特制的，特制让病人可以侧躺。现在大家看到这个的话，就是它治疗的探头，它是固定在这个机器上，所以这个手术过程中，事实上病人是全身麻醉的，我们会帮他做固定，等于是这个治疗的探头跟病人之间，其实它不会有任何的移动，所以在它这个定位上可以做得更精准，也不会因为说，病人突然说移动，机器移动或者旁边去动到，会有什么误差产生。病人当然还是需要全身麻醉的。国外有些地方它是会做局部麻醉，事实上这个是比较不舒服一点。那以国内方式大概都是用全身麻醉的方式，就是从就是探头是直接从肛门口进去。像这些病人大概还是会让他住院因为毕竟有用全身麻醉。手术后事实上他也不会有什么血尿内出血问题，主要还是看说他这个有没有感染、发烧啦，还有这个麻醉退之后的状况。那进去之后，我们这个探头它会先自动对做扫描，去看一下这个射物线，射物线它目前它的大小跟位置。
它会去做这个3D 重组啦，3D 重组，然后我们可以也可以做人工去定位说我们需要治疗的区域，像有些如果说病患他是很早期癌症是单侧的，甚至说我们就是局限性去帮他做治疗，可以保留住他这个勃起的神经。然后实际上治疗就像刚刚看到，它是一条一条然后慢慢激发的，它就是说它每一条它中央还有新的加热温度，大概就是80几度，到两边的话有时候60几度。那对于一般的肿瘤或者说这个良性细胞，它其实它都会去做这个凝固坏死的动作。在过程如果说，比如说病人真的比如麻醉不够深，比如他有咳嗽、移动啊，或者说机器有什么问题，它事实上它都有保护机制，它就会暂停，就暂停下来，然后我们就重新定位，重新去做调整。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它虽然从直肠进去的，可是它的事实上是不会去伤到这个直肠的黏膜，不会说这个做完比如说大便有出血啊什么，这些状况大概都没有。这个时间大概有2个小时吧。大部分像我们做这个手术的时候，大概一开始定位会比较辛苦。定位完之后，因为机器是全自动，我们就在旁边看着。如果说有什么问题的话，就让它暂停，我们重新再做定位这样子。所以，这个手术本身上安全性是没有问题的，没有问题，因为它本身对于这个直肠是没有伤害的，这个它治疗的深度高度也不会说超过这个射物线大小的范围，加上它是有一些电脑监控的机制，所以这个安全性是没有问题的，它最早是1989年的，法国研发的，大概2000年，大概就是15年前，那欧盟 CE 就认证，那全球大概接近3000例了，那台湾的话大概是2009年引进，最早的话是在台北是北医啦，北医，然后高雄的话是高雄长庚，从我们2家开始做，目前台湾例数我想接近也应该有超过500例了，那至于说它的效果，那2011年就是它上市大概10年后，他们在美国的医学会有报告10年的成效，那他发现说，这个欧美人他一样是年龄大了，70几岁，他追踪从这个平均3年到10几年都有，他有去做这个手术后的再次切片，他发现说这个几乎80%以上，他就算都没有开刀了，他去追踪，其实它里面是完全没有肿瘤的，如果早期病人甚至可以到90%以上，也是根治。那比较担心的并发症，手术中的话是很安全，可是像手术后的话，比如说这个尿失禁啊、感染、尿道狭窄，这个偶尔还是会发生的，那通常比较常见是这2个，一个是暂时性的尿滞留，一个是尿道狭窄，因为我们这个用加热法的话，它其实会让这个肿瘤组织整个凝固，就像我们的肉，我们拿去煮它会缩嘛，它缩起来之后有时候会造成一些尿道狭窄。还有这个尿不出来问题，大概10%几左右。所以怎么样去预防尿道狭窄的话，那国外有研究了，他大概就建议说，如果射物线真的比较大，他会说，这个在海服刀之前，我们去做一般这个尿道的切除手术。他们统计起来也是，这个是直接做海服刀，这个是有做事先有做这个刮除，发现说，除了这个狭窄啦，尿不出来以外，连这个尿失禁、感染比率其实都下降。所以他现在。国内国外研究大概都发现说，这个如果是早期的，早期射物线他都有建议说，这可以作为这个治疗选择之一，但是说要看病人本身癌症的分期，还有病人本身这个开刀，或者手术他的对生活品质的要求，再来的话，如果是这类病人，他大概建议说手术4到6周之前，大概要可以接受这个刮除手术，就是分2个阶段，它可以就有效让这个并发症再降低这样子，那。这个治疗系统海服刀它适合病患，但第一个啦就是早期啦，大概是1、2期，国外有做到第3期，只是说第3期它的效果就不是那么好，所以目前国内大概还是建议是第1、2期的患者，再来说这些病人如果说很排斥啦，也许不愿意或不适合，他们觉得手术可能要出血啦，这些风险，或者甚至说他如果说之前做过其他的治疗，比如他做过电疗，结果又复发，可是没有转，那到底要开刀呢，还是说要怎么样？这个其实可以考虑做海服刀，再来就是最重要一项，就是说，术后生活品质还有性生活，你如果真的很 care 的话，
哦，但是说做这么大的手术，病治好，可是你生活品质就一落千丈，那就不太适合。哦啊，不过也有一些不适合的，除了说中晚期患者以外，比如说射物线体积如果太大，哦，因为我们这个机器它本身安全设定，它不可能让你激发太深，哦，它相对来讲，如果说体积太大，那就没有办法，哦，或者说它之前直肠内可能有病变啊，或者有直肠癌的手术，哦，它的直肠不是正常的状况，那大家也比较不适合。那这边的话2个案例分享啊，哦，那这个第一例的话是在我们医院啊，在南市医这边，大概今年4月多做的，到现在也追踪大概半年左右。哦，他是62岁嘛，哦，62岁，他其实没有什么家族史，他主要是也是体检都发现说，这射物线哦，它的这个 PSA 抗原过高，哦，到5点多，哦，切片之后发现说，这是早期第一期，因为他本身年纪比较轻啊，哦，就担心说手术风险啊、后遗症，哦，所以加上这个其实 PSA 真的是蛮早期的，然后我们就建议说，那就做海扶刀手术来治疗这样子，哦，这追踪大概3个月到现在半年的话，那个 PSA 大概降到0.4多了，哦，大概剩下1/10，哦，这个病人本身也没有说漏尿啊、解尿困难这些并发症，哦，他觉得好像有治疗跟没治疗，因为他其实没有什么感觉。对，那第二个这个患者的话，大概是3年前那时候我在台北的时候帮他做治疗，他到现在还是有持续在追踪，有过来我们医院这里追踪。那他之前的话是射物线癌第3期啊，大概10几年，最早射物线指数也是偏高，当时因为60几岁了，他本身身体状况就不是很好，家属觉得那个跟他自己觉得那个做放射线治疗，那也没有特别去做这个传统的手术。他追踪了10年之后，结果去年开始这个指数又高起来，本来都0点多，又升高到3点多，合并加上解尿困难，那时候又切片检查，发现说其实他这个有复发，只是说他是局部复发，还是局限在射物线尿道里面，因为家属觉得当初就已经没有开刀了，那现在年纪更大了，那要去做这个放射线治疗，也不可能追加剂量，所以那时候他们也是选择海扶刀手术了，大概去年初做的，后来追踪大概半年1年，它指数大概降回0.2，大概也是有效的控制。好，那这边的话有个列表，就是把这个传统的手术啦、达文西手术、放射线治疗，还有我们这个超音波海扶刀去做个比较。那合适病患的话，当然说，放射线的话大概是可以做到第3期，其他大概都是属于早期的，这个我们都统称叫根治性手术，可以把病治好的。那大概海扶刀我们会比较建议在就是不愿意接受手术的，重视生活品质的。治疗原理的话，它就是用这个超音波去凝固坏死，跟传统的根除或是机械的手术直接切掉是不太一样的。手术时间大概2个小时的。那像传统开腹手术大概2小时到4小时。那达文西手术的话，熟练的医师大概2个小时。如果说是比较那个需要花费一些时间，甚至会到10个小时以上。出血量事实上就差很多了，因为像放射线跟海扶刀这个不开刀，所以原则上它就根本不会流血的。出血量传统也许1000到2000 cc， 达文西手术的话大概700 cc， 甚至到1000左右。住院期间的话，在海扶刀是1到2天。如果是一般的手术，大概就1个礼拜左右。要确定说它里面伤口愈合啦，没有渗漏，没有问题，才能让它出院。那这个并发症的部分，那我们先看尿失禁好，那传统的话尿失禁比例大概30%，会到1/3，它可能终身都有尿失禁的问题。达文西手术大概就是在10%到20%，可以降低1半以上，并且尿失禁可能都是属于比较轻微的。然后放射线治疗，当然说它没有尿失禁问题，可是它会有一些其他更严重的，可能比如什么这个出血性的直肠炎、膀胱炎，甚至会有生命危险，这个有时候我们会遇到。那海扶刀的话，尿失禁比例大概压10%以下。再来第二个是勃起障碍，传统的话大概70%啊，70%以上大概勃起都有问题。大概这个开完之后，癌症控制，就剩下尿尿的功能。那达文西手术的话，大概1半因为如果说比较早期的话，用机器他们可以去做神经保留手术，然后放射线治疗大概90%以上，因为它整个区块都去照，那大概就是几乎都没有。那以海扶刀来讲的话，如果采取我刚讲的这
神经保留数字哦，它可以降低到15%哦。如果是用完整的话，它的大概也是1半左右，就跟这个达文西手术是差不多。哦，再的话，大家看一下这个治疗效果，因为这个也是很重要的。哦，那通常我们讲5年5年我们是看它有没有复发哦，不用抽血。大家可以发现说这个无复发率哦，不管是手术啦哦，或是这个电疗啦哦，或者说这个海服刀的话，大概都是80%几到90%左右哦，它这个差异是真的不大。那至于说10年哦，10年的话，我们看的是有没有转哦，因为毕竟说这个癌细胞它除非说转哦，才有可能危及病人的性命或者可能更严重症状哦，10年无转移的几率其实这4种方式其实大家都可以达到99%哦，等于是可以有效控制10年。都不会让它产生有特别大，因为这个癌细胞而产生大并发症。哦，费用部分的话，就是大家说传统手术是健保啊，这个电疗的话有健保，哦，有些新的机型是要自费。哦，达文西手术的话大概健保住院，然后这个耗材的话是必须要自费的。哦，那像我们这个海服刀的话，它本身健保目前是不给付，哦，所以大概也是需要自费。哦，所以比较起来的话，大家说手术时间哈，海服刀。这个对病人来讲比较快，哦，比较快，不出血，哦，不出血，啊，所以对于一些麻醉这个风险比较高的，如果说我们可以减少它这个麻醉的时间，对他讲是比较安全。哦，再来的话，尿失禁的比例啦，哦，或者说这个勃起障碍，事实上它跟这个传统的手术的达文西或放疗比的话，哦，事实上它也是有它比较优势的地方。好，以上大概就是对于这个海服刀的介绍，哦，它的治疗的效果，哦，还有它的并发症，哦，那但是说攝護腺癌怎么预防，哦，我们说虽然说治疗我们还是要让民众知道怎么预防，哦，但是第一个啦，哦，就我们要定期追踪攝護腺癌的指数，哦，现在大概建议啦，50岁以上在至少1年1次，哦，如果说有家族史，哦，家族史攝護腺癌的家族史，大概40岁开始就要做这个筛检。哦，再如果说你觉得有症状，40岁以上的有症状，可能都是攝護腺引起的，那这个大家就要去泌尿科来我们这边来做个检查治疗。哦，再来去饮食习惯，哦，就是避免这个大量动物性脂肪的摄取。哦，至于说其他，比如说，抽烟什么的话，目前跟这个攝護腺研究哦还没有一个特别大的关联性。哦，攝護腺癌本身也是个老年疾病，哦，所以它到底这个病变是因为年纪造成的呢，还是说真的有一个致癌因子？目前其实还没有定论。哦，国外之前有做一些这个研究啦，就让他们吃一些什么维他命啊，哦，这个他们在吃维他命 C、维他命 E 啦，哦，他们说抗氧化，它是不是可以预防攝護腺癌？他后来发现说，没有效果，哦，没有效果，完全没有效果。哦，所以目前大概预防也没有说有什么可以去吃的什么，大概就是定期追踪了，希望可以早期发现，哦，早期的治疗，哦，今天要跟大家介绍海服刀，就是除了早期治疗之外，其实我们也是希望可以提供给病人比较微创，哦，对病人伤害比较少，又可以控制，哦，让这些早期发现病人比较不会遭受到那么多的痛苦。OK， 好，那个今天报告大概就到这边，哦。